美国的临时拨款法案因为互众议院挡落来，本来联邦政府面临着要关门的问题。若要众议院佮赶紧投票通过，参议院嘛快速表决通过，所以联邦政府暂时是会当佮继续运作。不过众议院的议长麦卡锡因为雄雄改变立场，推动法案过关，即马恐惊会互因共和党的加救落来。 美国众议院内底响起真侪破声，因为拄则总算通过众议院议长麦卡锡提出的临时法案。On this vote, the yeas are 335, the nays are 91. 2/3 being in the affirmative, the rules are suspended. The bill is passed. 虽然众议院未到表决临时提出法案失败，原本美国联邦政府有可能伫当地10月7日出现部分机构关门，也毋过当地30日伫众议院共和党领袖麦卡锡放弃党内共和派正正提出的要求，提出第一期临时提出法案，而且投票通过，嘛互联邦政府伫未来45天，就是到11月7日为止，会当暂时维持运作。 We passed by overwhelming numbers the ability to keep government open for the next 6 weeks. I do not believe our troops need to be punished for us not getting the work done. So I ask Congress, we'll stay in session the next 2 weeks, continue to work to get this done. 这个临时法案真正交予参议院表决，用88票比9票通过，而且真正交予总统拜登批准。为了签这个法案，拜登搁伫周末特别留伫白宫等待法案通过。也毋过，这个法案只是予政府资金伫无需要减少之下维持伫暂时的水准，并无包括替乌克兰提供援助资金。这嘛代表美国对乌克兰的大规模援助会暂时停止。临时法案的通过，嘛有可能予麦卡锡失去议长的职位，因为共和党内的共和派正前捌表示。 若是麦卡锡通过党内反对的临时提出案，因会提出动议，罢黜麦卡锡的议长职位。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。